目标就是拿下冠军。你是谁？嗯。NTW 即将踏入第五个年头，我们往前迈进，希望让职业摔角的梦想在台湾落地生根。NTW 扬旗四周年纪念大赛引更新文教院。第一试合，野人复归战，中二之王 Sky 对上野人冈田葵。第二试合，斗魂腰带冠军防卫赛，挑战者地狱小丑 The Joker 对上现任王者疯狂台客摔跤手超级大只。我将会让你见识到地狱的可怕。第三试合，特别双打赛，冲绳擂台之花 Happy Cause Me 不屈的王者黄历 OG 对上 Who Let Dog Out New Q Dog Dingo Leica 烈火。我准备了非常多战术，第一，我要带秘去阳明山泡温泉；第二，我要带秘去北投泡温泉；第三，我要带他去乌来泡温泉。我告诉你，泡完温泉之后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泡温泉是什么战术？谁说泡温泉？我说泡温泉。我说的是我准备了很多战术，烈火跟丁狗你们死定了，我们秘选手绝对把你们打爆。第四试合，特别单打赛，恶之统帅恶王卡兹亚对上台湾第一用阿勇狗。两人上次的对决已经过了三年。最后由恶王获得胜利，然而这次会是由谁胜出呢？就是明白我跟你说，一切都扛到，连那只马就是台湾上最厉害的神器，让我好好的配合你。我相信最后战场就这样，是我，不会是你。这个角度会怎样？像。但是本地的你今天的兄弟还要多宿敌兄弟。第五试合，挑战来自冲绳的高墙孤独之狼黑卢对上 Liu Q Blue Wave Gluku Mask。 我会准备水族箱给你，让你好好在水里面游一游，好不好？你要吃什么饲料？先写信过来好不好？我再买给你啊，拜拜。主要试合 NTW 无差别级双打冠军防卫赛，挑战者海陆双拼战熊斗鱼对上王者恶王军士 Saka Black Hole。 目标就是拿下双打腰带，而且双打腰带只是我们的第一步。都有家庭吧，有老婆有孩子吧，如果少了一个爸爸，不知道家里会怎么想。我是正规军、恶王军，我们的目标就是拿下冠军。战熊、斗鱼，听着，这场比赛不管胜负如何，你们绝对要留下手跟脚。认真了。